为了提升清洁队员在外出勤面对紧急伤害的救护能力，花莲市清洁队14号特别在队部二楼会议室举办了安全卫生教育训练及救训练课程。市长魏家彦亲自出席，同时也特别提醒队员们在天气炎热外出勤要多注意自身的健康状况。就算今天上完 CPR 你有一点概念，但是你们平常没有在练习的话一定会忘记，那如果你不熟悉不用慌张，他会教你怎么做。为了提升清洁队员在外出勤面对紧急伤害的救护能力，花莲市清洁队14号特别邀请到花莲县消防局花莲分队员黄义豪担任讲师，教导第一线清洁队员在面对内外科急症时如何正确应对处置。由于我们花莲市清洁队队员有160多位，那大家也都知道，在现在炎炎夏日之下，我们同仁还是要在外面这样子工作，真的很辛苦。那当然我们除了白天班之外，我们夜班的同仁也要收运垃圾，在收运垃圾的过程当中可能也会有一些伤害的发生。除了我们在思考如何减少这些伤害之外，很重要一点就是让我们队员能够学习一些急救的一个课程。课程中市长魏家彦也亲自出席，除了希望透过救护技能训练保障清洁队员的人身安全，也提醒队员们天气炎热在外出勤要多注意自身的健康状况。那其实清洁队员在外面出勤的这部分，他们可能会除杂草，那收垃圾、收回收，还有一些可能在清一些我们的边沟等等之类的一些比较繁琐比较繁重的工作，难免都会遇到一些，不管是可能会遇到蛇，那可能会遇到碎玻璃会割到手，甚至会遇到一些可能一些的公安，那在这边经由我们黄义豪讲师上课，我希望说大家都能对自身的安全更了解一些，那万一发生什么状况的部分也可以透过这次的课程可以去了解到怎么样立刻处理一些伤口。花莲市公所为了建立同仁急救安全相关知识，每年固定都会办理一次以上的 CPR 及 AED 讲习，希望所有同仁在恪尽职守的同时也要多加注意自身安全，才能为花莲市民创造最大福祉。记者徐立勤，花莲市报道。